站起来。那个机场的号，可能早就到了。第五哈都一五八安号，安诺大哥。今天阿面，罗一定要耶，波隆罗，台湾啊，潘萨。我代表吉他，米达沃斯蒂尼，开到格兰达岛。那一天呢，和我格林根，那一天呢，和我戴多，那一天呢，罗佩多，罗达高，咱们赛一天呢，戴九，一天呢，多恩，一天呢，戴巴，一天呢。地龙，伊地龙，哦，龙王咪啥物事嗨？咪打我死打伊地呢？买好几多？哎呀，那人家，他那妈妈过分说，那哈尼，当年如果说咪打多，把个尼斯拉，诺多阿拉斯，那我说那个那啥个，嘛，阿那啥，我来努拉卡，咪打我古曼，再再伊地呢？哎，好哥，那我上那个那啥个，马来西亚，吉他，我们巴索林托卡斯，牛吉他，那我上那个那啥个，咱在巴尔多塔维，哦，罗努米达米，感谢，我阿妹搞来奈，那哈个那，你多少吉他？多少把呢？我这哈嘛古巴的说诺哟，你不带，他把他放耶，他们多少把耶？我们他们多少拉多？罗努尼阿姆那哈尼。哦，那个朋友都阿努念，你在帮啥嗨？他那个今天还没过来，说你们阿努念，真的呀？那，那，那不搞他，他反抗，你不等你说，肯定是还没过来阿努念，阿念没过来，你看一下，肯定他们全都走了，阿妹。你多能比他，多能比他，你多能比他。有没有带什么过来？不能过门过来啊？不能咯，没带那哪罗？啊，别闹了。Kau rasa ini tan? Ani ni, ini tu kau nape pakai rasno kapah to mau sakara beno meta itu ni. Sangat sakar ayau nape raya pun meta, kamera meta hal ini arah kita to, wama ika kerana itu sani put ni lah. Anak kau licai ini tan, sakar no masa saya aku nikah, kerja suruh mana pakai rano meta, mana cerai kau sun meta. Pirung ucap nama tato maro ecer, hanunya mko kansia mama tu sate botun miso, wa mau, nanai, apa ecer nama si mama, baru sakat ecer, sakat anak tak nutri nunya mako ni pelar nanti nama ibu min miso hanu pi kansia mama, sakau orang hanu baru cakap taraya wa milaya tena, ibu min miso mai, maka ni hanam ni, tada mana yang kani, Yesus Kristus satu ron, amen, hara, hara. 好，好，我萨卡杜萨阿尼亚罗，我伊蒂尼埃，阿林哥，我巴里亚罗，阿里亚罗，阿里亚罗，阿里亚罗。弟弟叫福达福达，福达福达是我们的那个飞沙，因为我们福达福达那边有漂亮的沙滩，福达福达的意思就是那个飞沙的意思。不辣不辣，不辣不辣，哎，不辣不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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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好的，我看那个三百字都写了，啥个啥啥不打好，哎，啥啥不打。等一下，我要换衣服啊！啊，有没有带我的饭刀？有，我车上有。谢谢。好，拿筷子。好。好好好。谢谢。
要站在那边排一堆，好像不好工作。啊，马子放。いらないこれや。我们请李段牧师，他特地从高雄来把巴扎贝吉丹丹号，我们建议他要求他为我们一些给我们一些的鼓励跟支持。各位土地的主人板扎，还有关心我们的汉人朋友在参与今天这个行动的各位弟兄姊妹平安。今天特别从南部参与这个活动，心里面非常的感动。看到很多很多的老人，他们愿意离乡来到这个北部来参加原住民这样特别有意义的活动，所以我看到老人我非常感动，因为老人这样的一个支持，让年轻人有力量继续为原住民的权利继续往前走。但是我更感动的是今天的活动听说都是年轻人一起来策划的。我想我们土地，我们虽然失去了土地100多年，但是由今天年轻人站出来，我相信这块土地总有一天会重新回到我们的手上。所以我今天代表台湾原住民行动联盟特别致意辛苦大家来这个地方参与这样的活动。那当然从八八风灾到现在，其实我们南部也是一团糟，因为政府在只要是在原住民的议题上政府都是草草了事，没有专心来面对整个原住民永续未来的发展。到现在已经1年多了，其实我们八八风灾各方的重建也还在乱糟糟到现在。这个地方为什么我们原住民必须要走上街头才能够被政府听得到我们的声音？为什么我们原住民一定要露宿在这凯达格兰大道，政府才要醒过来？其实我们原住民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可怜，因为政府也从来没有重视过我们原住民生存在这个地方。那最大的遗憾就是当我们的族人来到凯兰格兰大道这个地方，我们的立委在哪里？我们不是选出我们的立委要帮助我们争取我们的权利吗？我们的立委竟然在哪里也看不到一个来站在我们这个，至少给我们个鼓励一下。我们的族人都在这边，那我们的立委在哪里？今天我们原住民在这个地方这样露宿，那我们的原理会在哪里？我想这样的一个政府单位，这样的立委，这样的原理会，为什么没有办法站在我们最痛苦的部分这个时刻，为我们做一点点事情？我们最高的监督单位监察院也没有办法帮助我们。当我们有很多的陈情，严重的陈情案送到立法院的时候监察院的时候，他也是草草了事，好好，我来接受，我会帮你们。到目前从八八风灾，有很多原住民的议题不断的送进
监察院，他也没有做这样的回应，这个就是我们的光景。所以说，原住民我们要自己创造出我们的未来。所以我今天看到很多年轻人在这个地方，我非常感动，因为我们原住民的路就是要从现在，像你们这些勇敢站出来的人，我们从现在开始要走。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应该要特别特别的鼓励我们的年轻人，要勇敢的站出来，要勇敢的为自己的未来来奔跑。因为我们年轻人不努力，我们原住民的路是非常非常的坎坷，我们原住民的路是行不通的。因为不仅是我们的马英九政府，我们的原民会，我们的所选出的立法委员，没有办法站在我们这个时刻为我们做一点事。